哦，医疗器械展示，这里到底是哪里呢？金医生出大事了，现在医院来了紧急患者哟。金医生怎么办？我可不是医生啊，我是黑金尼的金尼哦。您说什么呢？您就是金尼医生？天哪，我什么时候有了医生资格证啊？没时间跟您解释了，快点走吧。哦，是这位患者吗？是的，医生。这位患者，患者，好像没有呼吸。这可不行，我先给他做个心肺复苏术吧。首先呢，保障气管畅通。好的，咔嚓！医生，好像我也被拍进去了。那么再来一次，咔嚓！我来确认看看。医生，看看这个。这位先生肚子里有落叶，还有松球，还有栗子，还有树皮哦。医生，怎么办呢？情况很严重，一定要做手术才可以。护士长，准备手术。一二三，小心。好，现在吉尼医生也做手术准备，准备手术。啊，医生，您的手有点大哟。快点，现在是紧急情况。好的，医生。OK。到底吃的有多急呀？树枝还保持原形呢。吃食物的时候没有嚼就直接咽下去了，所以落叶和栗子都在这样肚子里面呢。护士长，手术很成功。医生，今天手术也非常成功。这位患者，这位患者，您现在好点了吗？这是您的药方哦，拿着药方去领取药品吧。药方，请您稍等一下。骨头糖果、巧克力蛋、维他命。您的药哦，一定要早晚两次按时服药哦。好的，医生，谢谢您，再见哦。Amber 有什么事吗？出大事了，少云妈妈说肚子好疼哦。我去叫医生过来哟。少云妈妈还好吗？肚子好疼哦。请稍等一下哟，或是好像要做超音波了。好的，医生，我来准备一下。首先在肚子上涂药之后，用超音波。哇！鲨鱼妈妈，肚子里的鲨鱼宝宝快要出来了，护士，快点准备做手术。好的，医生。宝宝出来了，看起来非常可爱哟。哇，是的呢。好像宝宝太小了，放进保管箱里会比较好哦。在里面要茁壮成长哟。下一位请进，乐佩小姐。谢谢我。往里面进去吧，乐小姐，您是哪里不舒服？我的眼睛好疼啊！您的眼睛红得很厉害哟，我看要做个检查才可以呢。好，请往这里放好下巴，睁大眼睛哦。好的，好，我来看看哦。
跑一起山喽。最近看来很疲劳啊，您的眼睛都充血了有？经常看太阳光或者近距离看电脑的话呢，病情会越来越严重的。所以呢，滴眼药水之后好好的休息哦。是，我知道啦。这里是医院，所以我帮您放眼药哦。给您眼药水，谢谢您医生，我会按时滴眼药水的。下一位患者，独角兽，请跟我进来吧。独先生，您坐这里就可以了。您好，请坐。您是哪里不舒服来的？我也不清楚，我的头也很痛，还流鼻涕。我知道了，我来检查检查看看。好，请您来深呼吸看看哦。请您转一下身哦。OK。好像得了严重的感冒有，接受治疗之后呢，给您开个药方吧。来，把嘴张开，张大一点哦。哦，喉咙好像肿得很严重。把鼻涕清理一下喽。怎么样，用鼻子可以呼吸了吗？哦，医院的我都非常好啊。好，这是药方，请您拿好，去药店一定要领取哟。